家好，我是乐儿。今天我们这边下了一点雨，外面是相当凉快，但是家里呢闷热，因为我刚从外面回来哈。下午出去买了一点菜，下午的菜还是挺便宜的。你看这个空心菜1块钱一把，好大一把，买了2把，还买了一点本地四季豆啥的哈。这把一大袋6块钱，下面是四季豆，四季豆是2块钱1斤。大家看一下这个黄瓜。这个黄瓜大家知道多少钱吗？这么一大袋啊，至少有10来根去了，1块5毛钱。到了下午了，是不是？人家就那么一点了，然后呢，都是按1口价卖了，不是说按斤数卖呀。他说你全部买完1块5，那行吧。这么多黄瓜1块5去哪里买啊？是吧？都是本地黄瓜，大家看一下，质量的也不差了啊。这个买回来当水果吃都可以，是不是？这么多，这里还有3根，还有4根都拿不到了。我刚刚数了有14根，3把拿了1根去吃了。然后这个还买了油麦菜，这个油麦菜其实买不买都无所谓。今天买了好多青菜，这个油麦菜就要1块51斤，3块钱买了2斤。然后今天还买了个西瓜，这个西瓜是1块51斤，现在西瓜是越来越便宜了啊。这个西瓜13块钱，这个西瓜是特意买给老刘吃的哈。他前几天不是拔了那个牙齿嘛，是不是啊？然后呢，应该过去至少有5天的时间了吧？今天是不是第5天了？他那个牙齿还是很痛啊，他这个脸还是肿的，还是没有怎么好转。他现在呢去外面打那个消炎针去了。他今天也去了医院，就问了给他拔牙齿的那个医生，他说这个是属于正常的，要他到外面的门诊打3天的消炎针，就这样子，70块钱1次，1天要打2次，打消炎针就是1天就是140。我都不知道他拔个牙齿真的是怎么比别人哈，就是痛苦多了，真的。黄瓜这么便宜当水果吃吧，因为现在暑假是不是很多本地菜出来了，所以呢有很多的那些青菜就比较便宜。这个籽籽好像是老了一点，但是还是挺有水分的。不管怎么样，这个身体还是第一哈。我发现这段时间我和老刘的运气都不好，真的。我呢也是3天2头的不舒服，他拔个牙齿啊，也是折腾这么久还没好。3宝睡了，这样睡着凉快，风扇对着吹。4季豆炒肉，空心菜，这是昨天还剩了一点那个粉蒸排骨。今天我都不太想吃饭哈，因为我今天还有一点感冒，就是昨天晚上就是第一次开空调，今天哈，就是还没有怎么习惯，就是开空调，然后呢，吹了一个晚上，就今天有点感冒，有点咳，然后喉咙还有点痰，就是这样子。每个人的体质大家知道吧，它是不一样的，因为一下子来开空调了没有适应，就像我姑姑他们那一辈的哈，有好多，他们就是到了夏天啊，就算是高温天气，
他们风扇、空调啊都不能开，也不能吹，一吹风扇、空调就会感冒，只能拿把扇子扇一下。我现在发现我的体质跟老人都差不多了，但是我吹风扇随便怎么吹都可以。不过应该习惯了就好了哈，适应2天就是可以了。但是今天晚上是不用开空调的，今天晚上还好，没有昨天那么热。老妈，你都吹感冒了，我还觉得好热。不可能啊，还是热了，我都觉得挺凉的呀。我昨天都还盖被子嘞。老刘打这个宵夜针怎么还没有回来？至少出去1个多小时了，打个宵夜针要这么久？说曹操，曹操就回来了。这么快？说曹操，曹操就到。还是要吃点饭。吃不下。啊？吃不下。你就受不了，你还是只能吃稀饭。为什么下午没进老在打不起来吗？他妈的里面好多脓。给你弄出来了没有？哎，那个姐使劲给你弄。啊，我受不了了，别动啊，别动。弄出来好多。那好。弄出来老头就清醒了，他使劲给你搅，他不怕把你上车搅烂。里面今天挤了很多脓出来。对呀，拿个棉签冲着我使劲搅，痛死了。看一下嘴巴还能张了不啦？张不了。还是张不了啊？感染了，灌脓了。这打3天，连续打3天，你都要千把块钱了嘞，加上拔牙嘞。那怎么办法？他化脓了，感染了，里面好多脓，你看下。医生说你把那个脓搞掉，然后控制不化脓了就会好。我现在牙齿越来越睁不开，讲话都讲不了。那怎么会那么个发炎啊？这种体质问题啊。有些拔了牙不化脓了。141天，你就是打3天就要400多，加上前3天打不好500多了。 ，3天打不好啊。3天打不好啊。只能吃稀饭啊。你看这个菜好美味啊！好想吃这个菜啊。你吃不得，你的嘴巴都张不开。我倒一杯酒，我这个菜可以全部一个人吃完。我发现我们俩最近真的是1点都不睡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转运。有很多人拔了牙齿都没感觉的，第2天就可以吃饭。真的是那个什么命来的，交进去的命。拔个牙齿，人家200-300保健，你要花了1000多块。破财免灾，这个东西都是平衡的。你这里不花出去，可能用其他地方花。你好会安慰自己哦。这是该花的钱，肯定要花出去的。